大型肝肿的多针刺电烧治疗的记者会。那首先为您介绍与会贵宾，首先欢迎卫生局张玉君副局长，欢迎医政科蔡月桂科长。接下来邀请黄院长致辞。好，今天谢谢卫生局张义军张副局长，还有医政科蔡月桂蔡科长。那另外云林分院督导这个肝胆医学中心的陈建宏副院长，还有今天的主角肝胆肠胃内科吴立伟吴医师，还有我们的同事哈邱敏清医师、方佑仁医师，目前是云林分院肝胆医学中心主任，还有很多的病友。那今天非常高兴我们开这个记者会，那这个记者会的主题就是肝肿瘤可以借由这个就是不开刀的方法，那这个我们叫做肝肿瘤根除治疗的一个记者会，等于是用多针电烧的微创治疗，那这是一个突破，对我来说也是一个学习，因为我本身是心脏内科，主要是放支架，但是这一个肝胆这个进步我也是一边来学习，利用今天的记者会。那其实也顺便讲一段小小的故事给吴立伟医师认识这一家医院。吴医师他是1月1号才到云林分院报到，那过去2004年这个属立云林医院改制成为台大医院云林分院是2004年的10月1号，所以距离现在已经满16个年头，因为现在2020已经超过4月1号，已经满16年。其实台大医院会这样跨过浊水溪到云林接受这个原来的属立云林医院，主要的结缘其实就是肝肿瘤。因为当初推动最力的云林县担任的县长苏文雄县长，他是在任的县长，还有一位立法委员是林明义立法委员，后来两位都是因为肝肿瘤而离开了大家。所以台大医院会过来，其实那个时候苏县长是在台大总院，对，要离开的时候，那时候跟总院的院长说，我身为一个县长罹患肝肿瘤，还要到嘉义的华基医院到台大的总院辗转治疗，哦，那他的最大的心愿希望台大医院就要来接受这个我分院病院啦，我分院的医疗资源真正是足欠费，所以实在是这个中医一定要答应。那当年根据我所知道，当年总院的院长跟总院的一级主管说台大医院准备要接收属立云林医院的时候，所有的一级主管100%都反对，没有一个赞成。为什么这样？因为所有的主管说台大医院训练优秀人才是要到国外去学最新的医疗技术，要发展医学研究，怎么会怕人都有病过来做兵，过来分娩，过来偏乡，这不对的。但是那时候的院长，其实他是这一段故事哈，当然很多人都可以看到，他觉得要缩短台湾的城乡医疗差距，真的是要跨过浊水溪，就接手把原来的属立云林医院改制成为台大医院云林分院，因为这样的一个垂直整合，才有机会引进人才，才能够改善这个医疗。这个开一家医院或者一个医疗机构，其实跟一个餐厅一样。就是说你如果厨师煮的菜不好吃，那就不行。一家医院也是一样，最重要的人才当然医师医疗团队是主体，配合护理师医事人员行政人员，整个才有办法一起成长。所以经过这样的垂直整合，像各位所看到的内科部主任黄志远主任，他是糖尿病的专家，他是总院医学院的内科教授，也是任务的一段时间过来。方佑仁医师台大总院训练的肝胆肠胃内科医师，邱敏清医师也是台大训练，现在在云林都已经扎根一段时间。陈建宏副院长是台大内科的副教授，他是肝脏科的专家，肝炎肝癌的国际知名的学者，所以在目前云林分院已经将近4个年头。那这一段故事就是说，其实今天要举行这个记者会，我个人是心里的感触非常的大，因为台大医院会下来，这个结缘就是肝肿瘤，所以今天是有这样的一个记者会。那第二个要讲的是今天的主角吴立伟医师。吴医师他本身是成大医学系毕业，他的胃肠肝胆内科他的训练是在成大，那成大训练以后，他自己就对这个肝肿瘤的治疗特别的有兴趣，
所以经过参加国际的学习，很多的学习到巴黎去进修等等，所以就跟得上这个时代，就是这个肝肿瘤的治疗。所以他在台北其实是被台北等于新北市的某一家很出名的医院是聘为非常知名的资深的肝脏科的医师，因为他这个人才后来是被发掘的，所以因为是成大医疗体系，所以我们总院的师长就一直跟他谈。其实我跟吴立伟医师我也谈过好几次了，不敢说是三顾茅庐了，但是谈过好几次，希望他有机会就是跟到台大医疗体系，对他来讲这是一个新的尝试，到台大医疗体系，所以他经过很多的考虑，也经过很多的考量，所以也经过一段时间，结果他愿意加入这个团队，所以进到台大医疗体系，他的第一站就是到云林分院。那也因为这样，他一些人事作业的问题，我们一般新进的主治医师都是八月一号上的，结果他是一些人事作业的问题，所以他是一月一号过来，所以将近半年的时间，其实我有注意到。每个礼拜二都是他肝肿瘤治疗的时间，这些都要全身麻醉麻醉科的配合。我们看他治疗的病人病例数其实是非常的多。今天因为记者会这里排的比较少，大概只排一位病人，不然都是五六七位病人整天的治疗。因为他在这个领域已经在国内已经相当有知名度，所以他很多的病人，即使全台湾应该各地都有。今天的病友，我稍微询问了一下。一位是住台南市，一位是住嘉义市，一位是云林的乡亲，所以病友就可以知道，哎，这个吴立奎医师他的病人群已经是广布于全台湾各地。那我们很高兴，我们这个团队在陈建龙副院长的跟同仁的一个带领之下，那翁佑仁主任的肝胆血中心带领之下，还有另外我们邱敏金医师也逐步的推出这个肝肿瘤的电烧治疗，所以我们这个团队会一步的传承。专业的部分当然等一下会有专家跟大家介绍，我在这里另外一个非常感谢的，我还是要特别感谢云林县卫生局，我们的主管机关对云林分院的一些发展都非常的支持，也给我们指导，所以在云林县在发展这个整个医疗的创新还有医疗品质的提升，其实我们的主管机关一直对我们都很支持，所以在这里借由这个机会还是特别感谢云林县卫生局的帮忙。最后祝福各位病友可以身体健康，可以好好的发展这个各位的每一个人独特的一个人生。那另外祝福各位记者女士先生还有本院的同事卫生局的长官都可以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谢谢。接下来邀请张玉军副局长为我们致辞。谢谢啊，首先呢，这个黄院长还有陈副院长，跟方主任吴主任还有各位在座的媒体小姐跟先生，还有各位与会的贵宾，大家好。首先呢，很高兴有机会代表卫生局来出席今天这个记者说明会哈。那当然事实上在我们国内的一直是。算是我们的国病，那在云林县里面来讲也是我们癌症死亡前两位数，这个算是对我们这个云林来讲算是一个疾病相当严重的疾病。那首先要感谢就我们陈副院长这几年来对我们的肝胆肠胃科的团队为我们云林乡亲的一个服务，那当然我们医师的到了以后更多的这个比较新的一个医疗技术的引进哈，可以说让我们就近的对我们云林乡亲一个造福啊。那我是土生土长的云林人啊，所以说呢，云林的那刚好又有幸也是在医疗圈啊。在十几年前，我大概89年的时候，我是在斗六医院，我就现在成大的前身做服务哈。那时候整个这个医疗技术，说真的，那时候台大没来嘛哦。那所以呢，医疗技术在这个说真的哈。只要生重病，大概不会想到说，我那时候大概都比较平民那时候他比较少，他就说，开骨科就到成大，那时候有唐健生嘛，都比较换关节的嘛，然后其他好像没有什么比较特例的医师说，然后台大来了以后这个以后我们说实在的，
啊，在整个医疗技术，我觉得我们云林县哦，整体因为台大这里头有很带领，所以呢，各个医生的这个各医院的医疗技术哦，跟医疗的投资哦，有逐步的在提升啊。哦，那提升到说现在我们云林的慢慢的哈、哦，在哦。等于说啊，医疗院所是要有一个良性竞争嘛，它有领头羊在带头的时候啊，所以呢，哦，说真的啊，台大对台大自从啊，这个台大的接管云林分院以后，我个人的觉得啊，对我们云林整个乡亲的照顾，说实在的提升，跟医疗品质的提升，说实在啊，功不可没啊，在这里也是代表云林县民啊，对我们说在我们台大云林分院的啊所有医疗同仁跟啊所有工作人员啊。先说声谢谢，有你们来照顾我们乡亲哈。那尤其是在这一次的我们的新冠肺炎哈的一个整个过程里面，台大依旧扮演着守护者的一个角色哈，持续的来照顾我们的云林乡亲。那在此也是啊，再次的感谢啊我们的啊台大的云林分院的每一位同仁哈。那我想说哈，这个根据资料的显示哈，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哈。多针电烧的治疗啊，事实上对很多多重疾病的一个肝癌患者，还有说肝癌过大等不到换肝的这些人，事实上是一个蛮大福音啊。那截至目前为止啊，已经有6个大于5公分以上的案例，就是成功案例了哈。那也正式的感谢我们这个医疗团队啊，对我们这些肝肿瘤病人的一个照顾。那也希望啊。这个借由这次记者会，能够让我们更多的县民知道说，我们现在台大分院有这项技术，然后呢，可以就近的提供更适切的医疗。那也啊，这个再次的感谢我们的台大分院啊，对我们县民的照顾，谢谢。谢谢副局长。那接下来我们邀请吴立伟医师为我们做多针电烧治疗的介绍。做了哪些事情？那我们知道哈、哦，肝癌的治疗其实大概我们会把它分成两大类，一个叫根除性治疗，一个叫呼吸性治疗。那顾名思义，根除性治疗就是把这个整个肿瘤都完全处理掉，那这样病人才有机会得到比较长期的一个存活。那呼吸性治疗的话，一般都是在根除性治疗没有办法做的时候，我们才会采取所谓的跟那个呼吸性治疗。那根除性治疗在目前的大概有三大主流，第一个当然就是大家所熟悉的外科的一个开刀，那另外一个就是我过去这10年我所专注的一个局部治疗。那局部治疗又因为仪器的不同，有所谓的电烧、微波，然后冷冻治疗，那再来就是肝脏移植。那因为肝癌的患者很多都合并有肝硬化，那或者说肿瘤的位置，或者病人有其他的共病，所以其实能够接受开刀治疗的毕竟还是少数。那在台湾因为肝脏的来源还是有限，所以能够接受肝脏移植的患者毕竟也是少数，所以局部治疗就变成了一个根除性治疗的一个主流。尤其过去大概10到10几年，尤其是电烧治疗是目前的一个局部治疗的一个主流。那我们说到电烧哈，最传统就是我在十几年前我在当住院医师的时候哈，最传统我们说到电烧，我们想到第一个概念、就是肿瘤在这边，然后一根针把它插进去，然后就这样，等一下，就这样开始做治疗。那大家可以看到，这样插一根针插进去的治疗，大概会有几个问题。第一个，它的治疗范围不够大，因为大概一般来讲，目前的一个治疗主流是3公分以下，那所以治疗范围不够大。那所以如果病人你的肿瘤是3.5公分或者4公分或者5公分，那你就没有办法用传统一根针来做治疗。然后再来就是一根针在进出的时候，有可能会把这个肿瘤细胞带进带出的，造成肿瘤的一个沿着这个治疗的一个针线扩散。
那这是传统的我们一根针，就是从病人的肚皮插进一根针去做治疗，那大概只可以治疗大概三公分的一个肿瘤。OK， 那我简单举个例子好了。那比如说像这是一个其实大概只有两公分大的一个肿瘤，那黄色箭头指的那黑黑的就是肿瘤，那红色箭头指的白色的是我们的一个血管。那我们用一根针治疗，常常就是 发生就是烧不干净的一个状况。那什么叫烧不干净？因为你一根针插进去烧之后，烧完之后两公分肿瘤，那其实整个治疗范围大概两公分，那过不久三个月之后就从旁边长出来。所以这就是我们用一根针来做电烧，其实蛮常面临一个困境，就是病人得一直 repeat， 就是重复的一直去接受治疗。那所以单针电烧的一个缺点，大概就是烧灼的范围不够，会主流是三公分以下。然后如果在肿瘤在血管旁边，容易治疗失败。然后因为我们插进去肿瘤里面，所以那个肿瘤常沿着这个治疗的路径来扩散。所以我在过去十年前。我都刚开始我还是用一根针，所以可是后来一直面临这些问题，所以我后来想，哎，真的不行，再这样做下去，大概就是只能做一些简单的治疗，所以我就到国外去学习。那我在国外学习的叫所谓的双电极电烧针，双电极电烧针就是说，它这个一根针上面就有两个电极，那两根针就有四个电极，那最多可以一次摆六根针，就有十二个电极，那电流可以在电极跟电极之间互相感应。那所以我们如果一次摆六根针的话，它一次可以烧灼的范围可以到八公分大。那如果是小于四公分的肿瘤，我们甚至可以把这个针都完全的包覆在肿瘤外围，就从外围把它烧进来。其实这样的概念跟外科手术其实非常非常类似的，就像这样子。像传统是插进肿瘤里面烧，可是我们现在可以利用多针的一个技术，把这个电烧针探针摆在肿瘤的一个外围，完全不接触到肿瘤的方式来进行烧灼。那其实这就是外科手术的一个概念，而且我们不用把肚子打开，只用几根针、三根针、四根针插到那个病人的病患的肚皮，其实伤口几乎是看不到的。那大家在想，常有病人问我说：“吴医师，我的肿瘤五公分，那我的隔壁邻居三公分，那三公分跟五公分只差两公分，你为什么跟我说五公分的很难做？”那因为它直径是差两公分，但是因为一个肿瘤是体积。三乘三乘三是27，五乘五乘五是125，那治疗是差了，就是差了五倍。那所以三公分跟六公分的肿瘤，当然直径是差三公分，那治疗上可能难度是差了十倍。而且就是你越大的肿瘤，你可能旁边越危险的器官，比如说大的血管跟胆道，就离得越近，在治疗上的难度就会更困难。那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一个个案分享，那就是我们董先生的一个肿瘤。那洪先生他的肿瘤其实是位在肝脏的右叶，大家可以看得到，它是一个 5.8 公分的一个肿瘤，然后黄色的是我们的那个，我三支箭头指的出来是我们的肿瘤细胞，然后在肿瘤细胞的右上方黑黑的那个小小的，那个是我们的胆囊，这是一个 5.多 公分快接近6公分的一个肿瘤，在贴近胆囊，就在电烧治疗上面非常非常非常的困难，但是我知道可以的 ，We can do it。所以我就跟董先生说：“好，你信任我，我一定可以帮你把它烧掉。”那甚至我们在超音波上可以看得到，这个肿瘤啊，其实已经侵犯到血管。我们白色那个箭头夹住那是一条肝脏里面的一条大血管，那黄色的两个箭头夹的是我们的肿瘤，所以那条血管就不见了。所以其实是已经侵犯到血管的一个中大型的一个接近六公分的一个肝癌。那在传统，如果说依照我们的一个治疗的目前现有的国际上的治疗准则，那大概就是去做栓塞，然后或者说再接受一些标靶治疗。那我们可想而知，这样的一个治疗的成果都不会太好。那所以我在想，那我如果说我自己的父亲我要怎么办？我一定会把它烧掉，而且我有信心可以把它整个都烧得掉。那更重要的是，这个肿瘤的位置真的不太好。那白色的那是肿瘤的壁，那三个白色箭头旁边那是。整个接近胆囊，那一般来讲，这你要把肿瘤烧掉，又不要伤害到胆囊，这真的太困难了。可我后来想到一个方法，我们就是把水，把那个人工的腹水就是打那个生理食盐水，打进肿瘤跟那个胆囊的旁边。甚至有一个非常非常 crazy 很疯狂的一个想法，我们用了三四根细针，就戳到那个肿瘤跟那个胆囊的旁边，两根把
肿瘤往左边推两根板膀胱，往右边推，就有手的力量把那个胆囊跟肿瘤分开，然后才能够安全的烧灼掉。那这是我们董先生治疗的时候他的针的样子，我们董先生摆了五根针。那大家可以看到右边那五根就像一个栅栏，或者你把它想象成就是一排手术刀，就把那个整个肿瘤五六公分大的一个肿瘤，这是治疗的一个实况，就把它处理掉了。那所以左边的这个电脑断层的图是治疗之前，大概快一个六公分的肿瘤，右边是治疗之后，我们整个都把它烧掉了，而且胆囊也没有受伤，也没有发生急性胆囊炎，所以是达到一个安全而有效的一个烧灼。那大家可以看，我们借五根针的一个多针电烧，就创造出像一个外科手术一样，把整个肝脏的第五区都整个把它处理掉了，而且病人的肚子上只有几个针孔，那现在都可以走来走去，非常的复原，非常非常的好。那第二个例子是我们来自我们嘉义的一个冯先生，他这个肿瘤也是五公分大，五六公分大，那这个位置算是非常非常对电烧移植来讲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位置。大家可以看，这个肿瘤其实我们是用了四根针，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白色的是我们第一根针，第二根针，然后在不同的平面就摆了两根针，所以即便是快五公分大的一个肿瘤，我们可以用渐进式的一个不接触肿瘤的烧法，用四根针把它整个完完全全的包围起来，那整个把它烧掉。那是那个我们房间治疗的一个试纸探针，然后这是右边是治疗当中的一个图，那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个小小的，不好意思，那有一个没有贴纸标的那个探针的旁边，它有一个小小的一个针，那是我们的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技术，我们是用那个小的细针来做一个肝脏的切片，那个叫泵轴针。那这个技术是这样，就是说你做切片的时候，把那个外面的针就留在肿瘤里面，然后在治疗的时候来把它烧掉，这样可以大幅的降低你做切片的时候整个肿瘤扩散出去的这样一个风险。放在台湾这样做的医院可能不超过三家。那我们这是学法国的巴黎大学的老师，他们都是这样来做一个肿瘤的一个切片。那所以我们那个房间的肿瘤是左边那个五公分多的一个肿瘤，那治疗完之后就像这样子，就像跟外科医师一样，可是肚皮上只有三四个针孔，所以其实对病人来讲，那个整个的负担会少很多。那第三个例子是我们来自我们云林那个古坑的一个王先生，那这个肿瘤其实也是快接近六公分，那更困难的是他旁边那个肿瘤的旁边白白那个都是一个血管，那所以其实就是非常非常靠近血管的一个大概六公分大的一个肿瘤。那红色的就是我们血管，那血管旁边的肿瘤就很容易就烧不干净，那可是我们想到其实用多针电烧就可以克服血管旁边容易烧不干净这样的一个问题，因为多针电烧的威力真的非常非常的强大。那大家可以看这个肿瘤就是这个肿瘤就是在我们的荧幕的左下角那边，5.2公分。那旁边黑黑的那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大血管。那一般来讲，如果你用一根针要尝试要把这样的一个五六公分大肿瘤烧掉，而且在一个那么血流那么快速的肝静脉旁边肿瘤烧掉，大概不太可能，一定会烧不干净。那王先生我们画也是红色，就是旁边的肿瘤旁边的一个血管。那王先生我们画也是用了三根针来做治疗。那治疗之前我们会先在脑海中想说，那我治疗之后我的图案要变怎么样？我治疗之前我想说，我要把这个血管流经的那个区域的可能的肿瘤细胞都处理掉，所以我是把这个红色的线的左上方，我都预期要把它处理掉。这样治疗概念其实就是跟外科手术是一模一样的。那所以王先生用了三根针，那右边的是我们在治疗的时候，我们会画一个 planning， 就是我们的预期的一个如何下针的一个图。那这也是学习我的老师在治疗的时候，每一个病人都会在旁边的手术铺单上先画一个计划图，就是来指导，来在脑海中间想好我们要怎么下针。那所以王先生治疗完之后就变这样，治疗之前我们的预期是红色虚线的上方都要处理掉，治疗都变这样，所以其实当初跟治疗之前我们想的就是一模一样的。那其实今天我们开这个记者会，其实只是要告诉大家，我们在台湾传统的一个中大型肿瘤，常常没有办法，因各式各样的原因没有办法接受
跟除性治疗，可是借由这些多针电烧的一个引进，其实让很多的患者本来只能接受呼吸性治疗的，那变成能够接受跟除性治疗，这样就有机会可以让整个那个存活能够变得更好一点。那最近很有名一句话叫 Taiwan can help， 那其实我们在这里我是在想跟那个各位师长还有各位媒体朋友讲 ，Yes， 我们云林台大医院 we can help， 所以我们有来自云林的病患，来自嘉义的病患，还有来自我们台南的病患，那我们也更希望能够借由这样的一个记者会，让更多的人能够知道，我们虽然是乡下的医院，但是我们可以做的其实是可以做的很多的。Yes， we can help。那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是我在巴黎大学学习的一个图。那这是我的老师，他是巴黎大学第十三大学的一个教授，我在那边跟着他整整一年，都在学习怎么样烧肝癌。那其实重点是后面这一张，这家巴黎大学的附设医院，第十三大学附设医院，它其实是在郊区，它床数只有三四百床，可是它就是专门做肝癌治疗。那我觉得跟我们的云林分院很像，我们是在乡下，也不大，可是这家医院它是法国最困难的肝肿瘤的一个治疗中心，所有的几乎其他医院没有办法治疗，最后都是转接到这边来做治疗。那我希望，虽然我们是乡下的医院，可是我也希望我们借由一直努力、一直努力，可以让我们云林台大医院成为我们台湾的肝脏肿瘤治疗中心，就像我在巴黎进修的第十三大学的这一家小医院一样。Yes, we can help。那最后一段是我心中的一个想法了。那从巴黎走到云林，就是我刚搭高铁的时候在想，那这一段路的意义是什么？这段意义叫做 Through the world is the way home。 我们从台湾走出去，走到世界最顶尖的地方，然后现在回到我们的故乡，其实最重要的只有一个目的，就是我们只是要把世界最顶尖的技术带回来，让云林的乡亲不必再跑到台北，也可以得到跟巴黎大学一模一样的治疗水准。那我想这就是我们云林台大在这边最大的一个意义。感谢大家。肿瘤不直接针，不直接穿过去，是在它的爬瘤旁边把它围起来，然后再往上电烧，这是两大类。那在台湾大部分都是以直接插入肿瘤的这种方式为主，那这两种方式各有利弊得失。但是吴医师今天跟大家报告的这一种，因为它是多针，不直接插到肿瘤，
所以它的范围可以比较大，烧得比较干净。烧得比较大的好处是在哪里？一个五公分以上的肿瘤，事实上如果去开刀把它整个切下来，并常常并不是只有那一颗五公分的肿瘤，旁边还有很多显微镜下才看得到，它已经烧得转移出去了。所以如果只烧那五公分，可能不久之后在旁边就看到有一颗、两颗这样冒出来。所以把范围烧大，就是把在电脑断层超过还看不到的已经有肿瘤的地方，也经由这样的一并把它烧掉，所以这可以提高治疗的成绩，降低这个复发的这个可能性。小小的缺点就是烧的范围比较大，所以烧完之后病人的肝功能 GOTG 比例可能会稍微上升。我想在座的可能烧完之后你看到肝功能会比传统使用一支针烧的范围比较小，肝功能会稍微高一点，可是这是可逆的，过一阵子之后修复之后它又回到正常。那台湾用这种技术做的不是很多，那我们很幸运的能够请吴义伟医师从台北到云林，所以南部的这些乡亲就不用跑到台北，在这边就可以做了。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一个一点，一个地方，也就是吴义伟在这边所创造最主要的一个价值。以上补充，谢谢。这是台南来的，来麦克风给他。就说我这个肺部发炎，他肺部发炎的治疗差不多半年左右，他半年左右我去做一个电脑断层，我那个肺部有一条线，但是那个手还有尖的起来呀，要冰冰冰冰的对吧？他那个前期之中他没有办法判断出这是什么东西的，其中他做骨质共振的，我们怎么发现？那一般做骨质共振都要看医生哦，我这个肝哦比较会比较严重，他们所以他在跑找他那个郑医师，郑医师哦，你看我的医生啊，你看吴立伟医师，他这吴立伟医师哦，一讲出来打工我有肝肿，已经是骨痛很多了，骨痛很多的时候，我感觉讲很奇怪，因为我人都不感觉讲。上面干货啊，其他东西，啊，甚至我这个皮肤量嘛，跟以前不一样，不一样什么感觉？我根本光干做弄。刘医师看，
哦，当然单对少年，当然各段无疑是这年纪哦，这肿瘤，这个肿瘤哦，从来都没有去看过这个哦，哦这个哦这个那个肝部位的人，从来都没有，都无意中进化现这里，我们都完蛋了，真的哦，这个面面。都碰到这个病人，这真的好厉害啊！做过没问题，还有生命在，都给我了哦。都台大盈盈婚宴赞不赞？赞赞赞！看这边。
肝肿瘤治疗又迈入了一个新的一个境界。那我们邀请到国际相当知名的这一方面的专家，就是吴立伟医师，他从巴黎学习这个多针双极的肝肿瘤的一个微创治疗，我想对东南部的乡亲是一个非常大的福音。那目前吴立伟医师到云林分院就任将近半年，已经治疗了许多例相当困难、微小、中等大小或者甚至比较大的肝肿瘤的病人。那我们希望让东南部的乡亲不需要再多次劳顿，然后寻求治疗的一个机会。那台大医院云林分院希望各位乡亲在面对肝肿瘤的时候，都能够勇敢的面对，让我们给予最佳的一个治疗，让乡亲都可以恢复他的健康，回到家庭。简单讲，其实就是在器械上的不一样，所以我们可以治疗的肿瘤的大小，我们可以治疗更大，然后更困难位置。比如说，我们可以克服血管旁边的肿瘤，障碍血管旁边这样一个困难的一个位置，所以让很多在以往没有办法开刀，只能接受那个呼吸性治疗，比如说栓塞啊，或者其他的口部的标靶治疗的这些患者，能够有机会能够得到一个根除性治疗的一个机会，这样才有机会能够把人生的存活可以久一点。那我想我们在这方面在台湾应该是算做的还算不错的医院，那真的可以让很多东南部的乡亲不用在大老远坐车来跑到台北去做治疗，因为我们整个的治疗的一个环境其实跟巴黎大学一样，在用很好的创意服，然后在很好的地方里面来实行这样的一个